轻声一回，沦为东流的水，我愿一半清醒一半醉，分开也是结尾，余生不再奉陪，痛了才懂得爱不完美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琼。大家听这首歌有没有一种特别难受的感觉？就好像下一秒你就能唱出下一句词了，然后他一个转音拐走了，这是跑调版的大海吧？哎，告诉你，还真不是，这是由一位名叫乔阳的歌手作曲并且演唱的原创作品，歌名叫《一半清醒一半醉》，如今播放量也有6.5亿了。不过刚火没多久就被扒抄袭了，不能说一模一样吧，简直就是毫无差别好吗？这是欺负张雨生不能出来维权吗？您不是裁缝，您是搬运工啊！这个我是真的不知道。又有谁能体会用痴情换心碎，留下一半哭笑一半泪。忘过伤情往事，你不再留恋，就让它随风摇曳。梦坠入眼睛，你坠入我心底，还下着雪，原来你就是那颗流星，翻开我的秘密，其实你发现所有温柔为你藏匿，沉入你的爱意，像更深入沉溺，连同着呼吸都能感受到的甜蜜。两座孤岛相遇是缘分的际遇。最近我偶然间听到了这首名叫《孤岛心愿》的歌，是不是还挺好听呢？好听就对了。有大神扒出这首歌的曲子就是抄袭林志颖2007年的歌曲《对望》，当年他主演的《放羊的星星》火遍全国，这首歌作为插曲更是每个90后女孩的歌单精选。这首歌炒得这么明目张胆，是觉得林志颖不火了，还是90后都不听歌了？星光坠入眼睛，你坠入我心底，还下着许愿，原来你就是那颗流星，翻开我的秘密，其实你发现所有温柔为你藏匿。愿这星光只能凝望，你是否一样会把爱挂在心上？满天的星光，就算给我1000个愿望，我只想换你一直陪在我身旁。许嵩那是出了名的网络歌曲素材库，网上还有网友拍过相关段子，讽刺的也是相当到位了。教你一分钟写一首爆款神曲，第一步是作曲。首先我们找到一个叫许嵩的歌手，可以看到他有非常多的作品可供我们选择，但记住第一首这个有何不可先不要选，因为已经有人用过了。我选择他这首素颜，然后我们对旋律做点修改，原曲是哆瑞咪咪发咪嗦，我们可以改成哆瑞咪咪发咪嗦，这样我们就完成了作曲。抄他的人太多，就不一一列举了，想知道的可以去翻翻我之前的节目。咱们就拿前阵子罗聪的这首简单的幸福来说，那也是闹得沸沸扬扬，抄袭被实锤，不仅不改，还口出狂言说自己比许嵩火。今天我又去翻了翻他的歌，竟然还恬不知耻的加入了 VIP， 堂而皇之的收取费了啊！这破歌还有人花钱听呢，我真的哕了一公升。我想给你快乐，为你解冻。抄袭可耻说了太多遍，累了，就希望早日完善相关法律，别让抄袭者再钻法律的空子掐烂钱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